我怕他们嫌弃我，我真的可以吗？真的？那我就用手了。你入乡随俗嘛。我就入乡随俗了。我们是用手的。土鸡真的这个肉很硬，这是土鸡。有的人说我们小妈不在很放松，是不是啊？你们觉得是不是啊？是的，哪个是啊？啊，他们说可以。我觉得直播间的哥哥姐姐们太包容了，真的，我们用手这样子啃鸡肉，他们都说很包容，他们太包容了，真的，真的。入乡随俗啊，大家别介意，好不好？真的，入乡随俗，请大家多多包容一下，好不好？不要介意，好不好？阿强用手拿着鸡肉啃的。哇，一手油，他们都说小妈没在家，我能够很放松，真的。嗯？什么？你问一下吧。小妈不善良。阿强哥怕小妈吗？我们先不问阿强哥，你们觉得哥姐出来，你们觉得阿强哥怕不怕小妈？觉得怕的打个怕。你不能问哥哥姐姐们这个问题，好不好？是不是？是不是？哥哥姐姐们，不能问这个问题。你们觉得怕不怕？觉得怕的打个怕。不能回答，不能回答，我不怕。我不怕。阿强哥每次好好的在吃饭，每次好好的在吃饭，只要小妈来了，他就。阿全猫，我不吃了吧。没有，不要乱说，我不怕。是不是？朋友们，怕得很。你不要你看看有多少人打怕的。有多少人打怕的？不用怕，我回去我妈都跟我说真的，叫我别怕。真的。阿七哥，我吃不完这个，给你吃。吃不完。我不要。我吃不完了。不要阿七，我不要。不要。刚刚有个姐姐说，阿强在这里，小妈不在，我说话的声音都要高八度。对。哦，阿强哥怕我为难是不是啊？对，是怕小妈。我这眼睛上是什么呀？其实我挺尊重阿姨的，真的。对，其实阿强哥是为了我。他整个是为了我，不然他完完全全没有必要去忍受我小妈的脾气，是不是？我知道，那整个是为了我。对的，对的，我心里面明白的哈，我明白的哈，哥姐叔叔阿姨们。没有啦，您吃包子粉没有啦，因为我们都是。现收现卖的，就是给人家直接给人家收了，给人家卖的，知道吗？各位叔叔阿姨们，你们吃饭没有？你们吃午饭了没有？雪燕现在也没有，雪燕现在也没有，没吃晚饭，我们这是午饭，我们这是午饭，雪兰姐姐等一下都要吃晚饭了，是不是？
没有腊肉啊，而且我也没有在网上卖过腊肉，哥你帅吗？我只在我们的当地，只在我们的县城里面摆地摊卖过腊肉，很多人冒充我哈，想搞利用我们的视频，然后卖腊肉呀，卖这些那样的。你们一定要认准我们两个的号哈，哥姐叔叔们，我怕别人利用你们的善良给你们不好的东西。狮子今天拍了三单，是不是？谢谢谢谢，我的痣在右边，这在我的右手边。见公婆，公婆在哪里呀？我没有嫁人，哪里来的公婆呀？很好吃呀，哪里来的公公婆婆呀？对，用视频号拍。哇，我吃的好饱，阿春猫。你吃好啦？我吃好了。你这么快就吃好啦？哇，好好吃呀，各位姐妹。阿春猫要讲卫生，他们要叫阿春猫要讲卫生。此时此刻有没有？有没有刚刚进来直播间的朋友们、兄弟姐妹们？有没有刚刚进来直播间的？有的可以。阿全部要见公婆，哪里来的公婆？阿全部，昨天说实话啊，昨天还是前天，好像是前天吧。前天我们在那里直播的时候，突然有个帅哥进来，我是他前夫，把我吓到了。刚来的扣一啊，真的非常感谢大家的支持。啊，大家不用送礼物，不用送小心心啊，点个关注，加个粉丝盾牌就可以了啊，都是对阿强最大的鼓励和支持。刚刚说什么呀？他说什么呀？阿全部给你们说什么呀？想买土鸡吗？没有，这是爷爷家的，旁边也有土鸡，在爷爷家的，卖到爷爷家，他是拿来生蛋的吧？土鸡上车上不了，上不了，爷爷家的上不了，土鸡不好运输，也不好运输。刚刚阿全部给你们说什么呀？其实啊，我从一开始是挺欣赏阿全部的，真的，他现在他的进步啊，我会带着他一直进步，一直陪伴他，一直陪着他进步，和他一起进步。他说什么呀？你们保密，怎么还在说保密啊？我的天哪，保密！你们是不是被他给干嘛了？阿群猫说什么了呀？你们这么给他保密？他说是什么女孩子的秘密是什么呀？你们太维护阿群猫了吧？那全屏扣的是保密，是不是啊？周娘娘也是说保密，茉莉也保密，小金牙也保密。怎么那么多给他说保密的？你们到底他说了什么呀？要给他保密，是不是他骂我呀？是不是他骂我呀？我待会儿我问阿群猫到底怎么回事，他怎么你们老是给他说保密保密，不说是吧？没骂，没有是吧？保密，说喜欢你，他说喜欢谁啊？他喜欢谁啊？我吗？三个字吗？什么三个字哦？保密是两个字呀。哦，喜欢你，他说喜欢你是吧？说没有说啊？有没有说？有没有说啊？说了是吧？他喜欢你。
我待会儿我问他，你们说的啊，我截个屏，我截个屏，啊，截个屏，你们说的这个，我截个屏啊，我截屏了，我愿意截屏了，我待会儿一定问他，反正不是我说的，对吧？反正不是我说的，一会儿他来了，我截屏，我刚刚截了屏，满屏都是了，是吧？他说了那三个字吗？他有没有说那三个字？你们就说。那我待会儿我会问他的，那待会儿我会问他的啊，说了是吧？你去录屏，我没有录屏，我刚刚截屏了，我刚刚截屏了，我截屏了，为什么？因为，说真的，他叔叔，我那天叫他跟我去成都跟我妈妈吃饭，叔叔是同意了，但是阿姨不同意，阿姨不让去。但是我也不想让阿曲墨那么为难，对还是不对？对了打个对，是吧？我觉得阿姨和阿曲墨他两个，我强制性的说真的，我说阿曲墨让他跟我走去成都吃饭的话，他会跟我去，但是阿姨会找他麻烦，对不对？这样子他就没有，就不会那么好受嘛，对不对？怕他又受气，对不对？对的打个对，因为我是考虑到这一点的，知道吗？所以说当时我是考虑到这一点的，不要让阿全部去为难嘛，是不是？也不要让叔叔为难嘛，是不是？对不对？对的打个对，给点时间，对对对对，给点时间，不要听阿姨的，对，给点时间，给点时间，是吧？给点时间，别怕他。你们觉得我怕小妈吗？你们说句实话，你们说句实话，我现在只听你们的。你们觉得我怕不怕小妈？怕不怕阿姨？怕的打个怕，不怕的打个不怕。我只听你们的，怕，尊重小妈，不听阿姨的，不怕。你把她带走，不怕不怕不怕。对，我不是怕阿姨啊，我是尊重阿姨，真的，我是尊重她。她毕竟也是阿曲墨的，怎么说呢，也是她的养母嘛，对不对？说那个一点，也是她养母嘛，是不是？他养母，大家不管怎么样的，人家也是长辈，是吧？长辈尊老爱幼，这是我们的传统美德。所以说，我们没有必要去怕他，也没有必要不去尊重别人。就是说，尊重为先，先做到尊重，先做到自己的礼数，把礼数走完，是不是？那来不来的就给小妈对着干，那样肯定是不好的，是啊，是不是嘛？对不对？那样子是不是解决事情的？对的，打个对，朋友们。认可的打个认可，对吧？是尊重，对，是尊重，不是怕，只是尊重。说实在的，我在外面没有人对我这样子冷眼相对，没有人这样子给我什么武武喧喧的，都是很尊重的，相互彼此的尊重，是不是？然后来到这里，可能是习惯问题吧，可能是这边的风土人情习惯问题，那别人也不把谁谁谁干嘛干嘛的，这种也没有。不会去考虑那么多，是不是？对，认可的打个认可，是吧？我觉得你们，直播间的哥哥姐姐们，真的都是一个有包容性的人，叔叔阿姨们都是像，如果说你们的孩子像阿强一样的这样子的处境，你们会支持他吗？你们这会支持这样子的一个年轻人，会支持这样子的一个阿强吗？会的，打个会，对吧？我敢说，你们应该。会去支持你们的这样子的孩子，支持这样子的年轻人，你们也一定会去这样子支持的，对吧？支持了打个支持，是吧？爱屋及乌，什么爱屋及乌啊？要鼓励阿曲墨勇敢，是吧？要鼓励，是不是？那我好好鼓励一下他，对，是吧？你们也是有个大爱，有个大爱，有个包容的心，所以说我们每一个人。也不要去看单方面的问题，我们要去换个角度去思考这些问题，去思考了，然后心里面把自己的心里面的那个包容心稍微扩大一点，然后就不要去给自己生气了，也不要去给别人生气了，好好的生活，好好的去过生活，不是让生活来过我们，对吧？现在的生活那么美好，是不是？我们走到哪里都要抱着一个感恩的心，又要抱着一个就要带着一颗包容的心和一颗感恩的心，这样子才会过得快乐，对不对，朋友们？哇，
全屏都是支持支持啊，非常感谢你们，非常感谢你们。在微信视频号直播，我们在微信里面在直播啊，重要的事情说三遍。然后微信直播是阿强农村行这个账号在直播啊，其他的我们没有直播，现在好不好？大家也不要上当，不要给你们买的一些东西给你们发不好的，那就对。又反过来说阿强，你们那么相信阿强阿群墨，然后阿强阿群墨给你们的一些是不好的东西，就不对了，就不好了，好吧，是吧？大家想不想知道什么？阿姨她那天给我说了一句什么话？你们想不想知道？想知道的打个响，想知道的打个响。谢谢。阿群墨有号吗？阿群墨有号的，阿群墨是有号，但是没有开播，但是我们现在没有开播，阿群墨的号没有开播，想吗？都想是吧？想的打个响，我跟你说一下。哎，你别管嘛，阿群墨，我跟朋友们在聊天。想什么呀？我跟朋友们在聊天。想哇，这么多人口想，他想什么呀？我看一下想什么。你看一下嘛。想什么呀？你们想。那天，阿姨给我说了一句说，我们要出去吃饭的时候，阿姨跟我说一句，她说：“你想把阿群猫带出去吃饭是不可能的，知道吗？”她说不可能的。当时。猫。哎。咋这儿的？我走你五六斤，不能认得了。你咋到这儿来了？哦、咋的？我走你五六斤。然后你屋头没人，但我碰到那个姨姨，那说是你走哪屋头的？又是小妈说的吗？啥子小妈？你小妈跟你说的。你小妈没有屋头，这家屋头那姨姨说的。这姨姨说的。那说你走这儿来搞大菜子。不会，到时候小妈又说你要给什么钱给小妈吧？不是小妈跟你说的吗？不是的，你屋头没人的，没人的。我没人。我碰到那个姨姨说你帮她打菜子。小妈没在屋头吧？小妈。想什么？你们在说想什么？又干嘛的？又是邻居吗？他提了袋东西过来。啊？他提了袋东西过来。提了袋东西啊？嗯。你们想不想看一下是什么东西呀、啊？哥结束摔吗？他又要让我们家收是吧？应该是吧。哎，先别拿出来！哎呀，真的，这没完没了了，这样子的事情就，是不是？这样的事情就没完没了了。好。朋友们。就是现在又来个邻居说让听到了，又现在刚刚又是一个朋友一个邻居过来让阿群墨给他把东西收了，帮他卖一下的，有你们觉得收还是不收呀？我问一下大家的意见，又是一个小哥哥，又是一个哥哥，收还是不收呀？听你们的，收是吧？因为是他邻居，乡里乡亲的，对吧？我还是听到别个说你现在给帮助我们这儿的人卖东西的嘛，帮我们带出去哈。先问一下朋友们嘛，好不好？因为真的。他说听到你在这边帮助村民。帮助村民。哦。就拿过来了。因为我们都是不挣钱的，是不是？因为我们都不挣钱的。阿强哥有时候还会贴钱。有的时候我还贴钱，如果说。这里的村民的货多，如果说货多的话，你一单就挣个一块钱，这样子也可以补贴你家用，是不是？一块到两块钱，是不是？对不对，朋友们？行不行？这样子去的话，阿群墨一单也可以挣个一块钱、两块钱补贴家用，对不对？这样子的话，也能够实质性的帮助到，真真实实的帮助到他，对不对？对的，打个对；支持的，打个支持。对，因为他们说阿强哥，因为最近这几天都在帮我们这边村里面的人带，就是把他们的货卖出去，然后。这些人都认可阿强哥，所以然后就提着东西来抓阿强哥了。他们给我传出去了，是不是？嗯。都听到给说，我们这些到处村里都给说的嘛。都说阿强哥是好人。都说我来帮助他们。听到说喽。太感谢了，还是有人认可的啊、哦，还是有人认可的，对不对？这样子的话，阿群猫一单也可以挣个一块钱到两块钱，一块多钱吧，对不对？一块多钱他也可以补贴家用，是不是？一天也可以挣个，算下可以挣个两百多三百块钱。一两百块，对不对？一两百块钱可以了吧？太多了，是不是？一两百都太多了。嗯，这样子的话，你就不用，有的时候也不用那么受气了，受阿姨的气了。支不支持，朋友们？收不收？收的打个收，我们就看一下那个小哥哥拿的是什么过来看一下，好不好？收的打个收，朋友们。
一块钱太少了，不少了，不少了。我们再，我们不要挣那么多钱，对不对？没关系的，就是我纯粹的是为了锻炼阿群茂，让他有一个，就是有一个就是说叫做什么，好好的学习的一个心态，找回自信，对吧？收收收，全屏都是收。那给小哥哥倒出来吧，你要给小哥哥倒出来，给你倒出来好吧？看一下是什么，倒出来，看一下是什么。对，给阿群茂补贴家用，这样子他一单也可挣个一块钱左右是吧？一单不要挣五块，不要，挣的太多了不行啊、本来大家都是不容易的，不要挣那么多，就挣一块钱，对不对？因为这样子能够实实在在的帮到阿群茂。哇，这是什么？那天你给我看过啊？你问一下朋友们有没有认识的哥哥姐姐们，你们有没有认识这个是什么的？特别是姐姐们，直播间有多少姐姐在？特别是姐姐们一定要认识这个东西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女生每个月都会那啥，对不对？我敢说这个东西没有多少人认识，我敢说有些那啥，没有多少人认识。每个月我们的朋友来的时候，我单身很难受的，只单身，而且你们还知道他是单身，就像阿强一样的单身。阿强跟阿群茂一样的，就像我们一样的单身，是不是啊？你们真的会打？那你们知道他是单身，有没有知道他是有什么用的呢？有什么用的把有知道怎么用的打出来看一下，对不对？单身。对，直播间的姐姐们一定要多了解一下这个东西啊！每个月。你们都知道的，每个月女生的就是每个月都会那啥的，对不对？然后每个月我们的朋友来了的时候，我们都有些就会比较难受，对不对？有些会比较难受的。哇，他们居然都知道这个有什么用处的，我就不相信了。你们每个人都知道，你们知道的打出来我看一下，有多少人知道，有那么多人了解了吗？单身是活什么那个，哇，正确，那个公屏上那个严方打出来了啊，单身是那个，对吧？太牛了，太厉害了。是的，居然他们都知道。那他们都知道这个是什么东西，都知道是干嘛的，那就直接的问一下小哥哥怎么卖，好不好？怎么卖？小哥哥，这个150嘛？150啊？啊，这个150吗？150是多少啊？我先上个厕所，你跟小哥哥谈一下。